杂粮瓶中装，美满婚姻日月长。 奔腾纵横天下，安邦定国勤劳持家，跨马鞍。蝴蝶飞上玉搔头，玉儿喜登鸳鸯楼。 今朝结下连理枝，早生贵子逆封侯。新郎新娘行礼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 新郎新娘送入洞房，来酒，司马昭，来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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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今日迎娶佳人，明朝财源滚滚，接待头。 老乡台，今天是我们家传闻大喜的日子，承蒙各位光临，我朱开山不胜荣幸。自打我来到这个屯子，没少得到大家伙的帮扶。为了略表谢意，今天我特意请来了戏班子，啊，为大伙唱戏。咱们边喝酒边听戏，一定要尽兴啊！好。哎，二伯，哎，给各位长辈敬酒。哎。 哎，站掌柜，哎，先生，好害羞，忘了，喝了，喝了，等会儿，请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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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对对对，来来来，好。 四嫂，马婶，来来来来，好，恭喜恭喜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。今天这杯子可不兴空着啊！王师傅，王师傅，谢谢啊，多喝点儿。酒，啊，来，大家伙吃好喝好。 你说，等你成亲的时候啊，爹也给你请大戏班子，唱大戏啊，唱上三天三夜。爹，说什么呢？小声点。掌柜的，那时候啊，咱就上猪八戒拱地儿，或者是猪八戒背媳妇儿立正呢。去。好。要唱就唱朱传杰尿炕。嗯，唱吧，又是那姑娘。
别喝了，喝多了伤身体。我愿意。老哥，你咋搞到吕洞宾不识好赖人呢？行，俺是狗，你是吕洞宾，行了吧？闯五哥，我不是这意思。你喝多了，该难受。今天是俺哥成亲，你总盯着俺干啥？秀儿，去俺房间，你多吃点啊，去吧。嗯，熊孩子，你老这么对我。俺咋了？你不让喝，俺就不喝。俺溜马去。这。